大都会雷神辛德加 Noah Syndergaard 去年因伤所苦，几乎缺席整个球季。休季期间，他积极备战。有趣的是，他竟是找上一条蛇陪他练球。辛德加在个人推特放上一张照片，照片中他把一条黄金蟒蛇绕在脖子上，写道：“他应该不会被点名，是当穿接球的伙伴。”大联盟休季期间，各球员都把握空档强化技术，有些人则会尝试新的练习法。辛德加的尝试则是带着一条蛇练球，他在推特放上跟蛇的合照。大联盟记者切斯特顿 Eric Chesterton 形容这条摆出攻击态势的黄金蟒蛇跟小说《哈利波特》里那条伏地魔的宠物蛇极为相像。切斯特顿打趣写道：“辛德加或许是想靠这黄色大朋友帮忙，让自己的力量变得更强。如果是那样，他已经很难打的90英里滑球，会更难让人掌握。”25岁的辛德加去年开季先发五场后，因有背脊撕裂进伤兵名单，直到9月才复出，总计他投七场跟31局，战绩一胜二败，自责分率2.97。中时电子报。